这个工具让你可以轻松管理你的品牌，还可以跟多品牌整合起来，自动发布，管理你的点子，提供15天免费试用。整理你的笔记就要靠 Tyler@evernote.com。我自己也有下载并安装 Web Clipper， 超级好用，只要点击就可以轻松收藏。少不了这个 Google Sheets， 随时随地都可以编辑你的档案。这个工具让你可以更有效的经营社群媒体，省时又方便。agorapost.com。还有多项免费功能，比如广告报告查询都可以试用哦。想要练习打字快一点的话 ，keybr.com 还可以设定大字母、小字母。新手进阶模式，这个网站也可以练习打字，除了透过游戏的模式，还有打字免费测试呢。一样都是打字，还可以边打边看小说呢。超有趣的网站 typelead.io。